来了，简单了啊！今天这雨下实在太大了，这就刚刚小一点，咱们才出来捡蛋。这个棚子里捡着一个鸭蛋，因为这个鸭子它都回棚子了，就不上那边去捡了，直接咱们就捡一下鸡蛋吧。这里边是8个鸡蛋，这里5个。这里边6个，这里边是9个，这窝4个。那里边也有5个鸡蛋，5个，这里边6个，这窝5个，诶，这里边4个，不好意思啊，没拿住掉。这里边是好像也是4个呢，4个蛋。这个是非洲雁蛋，这仨是鸡蛋。这里边6个鸡蛋，这里边7个，这里边还有仨，差点忘了。呀，这个先搁这儿吧，摔坏了。这里还不错，9个鸡蛋。一共9个，5个。呀，使劲叨啊！这有一个还漏了，这个，这个磕漏了，不知道咋磕的。这里边1个，这窝是9个，这窝俩，这里边仨，这里是7个，这几个蛋都挺大的。4个，7个。哎呀，这里今天也挺多呀啊！这是12个，应该没数错。4个，8个，一共12个。
这里边6个，我看我能不能一下拿出来啊？哎，6个鸡蛋。你这有几个？哎，7个。这窝1个，这里边有俩绿壳的。这窝1个，这里边俩，这窝2个，一共5个。这里边是6个鸡蛋。哟，今天怎么一个劲秃噜手？可能是捡的着急，我怕一会儿雨又下大了回不去了。这窝的鸡蛋今天可不少啊，看看这些，这得将近20个了。咱一边捡一边数啊。这是4个，8个，这还有一个磕瘪瘪的，磕了一个小瘪，看，有点对不上焦，给你们对一下焦看。这是12个，16个，没到20，一共18个。这里是5个鸡蛋，但是这里边今天有碎蛋的，鸡蛋造的埋汰呀，5个。外边哗哗又下上，这里是3个鸡蛋，这里边有俩，这有1个，那里4个，这里边也是有碎的了，鸡蛋埋汰。这块今天也不有没有蛋，没有啊，就这些捡完了，咱们今儿就收工了，拜拜。